孤勇者又出新版本了，你觉得谁唱的最好听呢？一白衣天使版，快评论辛苦了，支持他们吧。他们说要带着光驯服每一头怪兽，他们说要缝好你的伤，没有人爱小丑，为何孤独不可孤独，人只有不完美值得歌颂，献出你满身的不算英雄，爱你孤身走暗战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敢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却和我一样，去吧飞吧，这男女的地方战斗不长大，你最卑微的梦去了黑夜唱得无言以怒吼。二光头强深情版，快点赞为他加油吧。他们说汉光头强，有大森林看木头，他们说要注意你形象，别叫这小朋友别去打响，就有两兄输一个都没有，让我看懂难道只能躲在家里去哭穷，有谁微笑着绝望，看着手中玩具枪，对着命运上好汤，从来不怯场，穿着破旧的衣裳，嘴上不断的逞强，啃着馒头喝着汤，有谁看得上，去吧饭吧，这不唱梦不是吗，饭吧你最卑微的梦，去那人群中的鸡叫与嘲讽。三格力桥日语版，觉得好听就扣桥桥真美。赛罗印度版，你觉得能打多少分呢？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无悔的模样啊，爱你对峙过的绝望，爱你不肯哭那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，爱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怎么的衣裳的连缺口都一样。